大家好，我是林正义。我们这边是马祖新村的月光下故事屋。那我们这边最主要的是有做一些说故事的活动，但是我们还有结合小朋友的游戏区跟家长的休息空间，欢迎大家都可以来这边走走哦。我是月光下故事屋的糖糖老师，我都会在礼拜六的下午3点在这里说故事给大家听哦。当然，这就是我所画的油画创作，然后还有我做的手作粘土。那所以呢，当你来到月光下的时候，不仅可以听故事，也可以来做手作哦。不是只有小孩子，连大人也可以一起疗愈身心。所以赶快来妈祖新生的月光下来跟我约会吧！